声优配音口误合集。如果你没有退出足球社的话，现在早就成为国内的足球英雄了。小兰，我玩侦探啊，是为了要当足球啊，呸，当足球。出自于小说家柯南·德伊鲁笔下的福尔摩斯，是世界上最胖最棒的名，是世界上最棒的名侦探，是世界上最牛逼的侦。如果你这么喜欢的话，就跟你爸爸一样做个推理小说家不就好了吗？我并不想写有关于侦探的书，我是要成为侦探，侦探。我今天这个嘴是吃了马粪了是吗？这种将犯人追到囚徒目录的惊喜，这种将犯人追到囚徒目录的惊险，痛快极了，好过瘾！这种将犯人追到囚徒目录的惊险，痛快极了，好过瘾！我操，我终于念对了！只要当过一次笨蛋，就没有办法停止不做侦探。只要当过一次侦探，就没有办法停止不做侦探。只要当过一次侦探，这一辈子就没有任何遗憾。只要当过一次侦探，你一定会出去要饭。只要当过一次侦探，你们记得给我点赞。